天在哪里？我追着春天，追着你，朝着那未知的远方，就让我带你去。短短八年时间，他发行了那么多歌曲，带来了那么多精彩的舞台表演，看到他现在取得的成绩由衷欣喜，也为他背后付出的努力和辛苦而骄傲。周深出道八周年快乐，想用最朴实的语言夸赞这个宝藏男孩，却又不知道哪个词语最贴切，想来想去还是优质偶像周深。而在唱着儿时的歌谣，蜜蜂在多远处，知道我要再流眼泪也会是。每个人身上都有光，你别忘了自己身上也有光，这些话一直都被周深挂在嘴边，铭记于心。只有一句，就是你相信光吗？他感恩每一个帮助过他的人，他感谢每一个粉丝，即便是曾经的粉丝，他也感谢曾经过给他那一丝鼓励和温暖。没有大家汇聚在一起的爱，他可能不会如此自信地爱自己，做自己。他相信光，因为曾经被黑暗笼罩着，所以他渴望光。他没有被黑暗吞噬，而是涅槃重生，成为照耀自己、照耀别人的光。周深一直在进步。2018年之前，他每次上舞台都感到紧张，手发抖，甚至腿也发抖。但是2018年之后，他变压力为动力，觉得每次上舞台都是一种享受。他说：“其实我很在意舞台的观众，无论下面有没有人是冲着我来的，我每次都会尽最大努力唱好每一首歌。”把那个负重的感受消化掉之后，其实才明白什么叫轻。跟紧张相处得非常和谐的时候，就会开始享受唱歌这件事情。周深能够将各种音乐技巧毫无痕迹地穿插到自己的演唱中，并发挥到极致，适合男女老少的审美感觉，得到他们的认可。小到几岁的孩子，大到十几岁的中年，甚至有的七八十岁的老人也非常喜欢深深的歌，并且说他们原来从不追星，但是现在他们只追周深了。没有周深的歌，他们茶饭不香。买张车票去给他一个拥抱，等铺上了地毯也要养上一只猫，晚霞染红天空，这么日子会有否，曾经害怕的他现在还牵挂着他，晚风轻拂脸颊，心事也慢慢放下。亲爱的朋友啊，我要拉着你慢跑，想和他有个家，就像梦里的那样。狂风不停，我也不会畏惧，因为有你和我一起，人生多么美妙。周深给我们带来达拉崩巴二次元神曲，期间多个角色变换自如，音色变化浑然天成，花腔高音信手拈来，令人赏心悦目，叹为观止。从出道以来，周深用他的行动和歌曲温暖和感动着每一个人。2020年是周深收获的一年，这一年他发行了30多首歌，参加了100多场舞台，他的粉丝从300万增加到了600万，
站的阅读量达到了10亿，他的话题达到了100多亿，他的作品越来越多，首首都是精品，他的舞台也越来越多，他特别认真，总是在突破自己，不会安逸的在舒适圈，他挑战各种风格，给听众带来不同的惊喜，他不停地发行着歌曲，生米们都紧紧相随，太高产了，根本都来不及学习，新的歌曲又来了。作为 OST 大户，每一部电视剧或电影定档时，让大家都忍不住猜想，会不会是周深来演唱主题曲呢？这位优秀的歌者也参加了很多综艺节目，他的坦诚真实也是一大看点。一个这么正能量、这么富有活力的少年，怎么能不让人喜欢呢？不经历遍体鳞伤，怎能满身铠甲？每一个人的成功都不是偶然的，都会经历各种磨难，相信周深都已度过，现在的他已经在他热爱的音乐之路上发光发热，祝他一路长虹。但周深知道，他走得再远，依然是当初那个小小的少年。周深出道8周年快乐，风雨同舟，深情不移，不负热爱。